聚焦国际热点，剖析军事装备。在节目开始之前，麻烦您点赞订阅。本期新闻节目的主要看点有：中国空间站有多强？17个国家抢着求合作；美国被直接拒绝后，派高管低调访华求情。随着科技实力和综合国力的不断提升，中国现在在航天行业也有和美国一较高下的实力了。最近1年，中国空间站的消息非常引人关注。那么，中国空间站到底有多强多牛呢？在天河号核心舱发射成功之后，全球已经有大批国家向中国提交的合作申请，希望利用天宫空间站开展实验。就连美国也抛弃了自己的国际空间站，希望合作。然而，最终中国同意了其中17个国家抢着求合作的申请，美国却直接被拒绝，理由是美国提出的科研计划被中国认为技术含量太低，不值得动用空间站。有趣的是，美国前不久刚宣布禁止美国航天机构与中国展开合作，而如今美国前脚刚封锁中国，后脚就要向中国求饶了。天宫空间站对于中国乃至全人类的意义都非同小可。这款空间站虽然总质量没有国际空间站那样大，但是得益于中国使用了大量全新技术和设计，它的可利用空间容积、发电量等关键参数却都与国际空间站持平，因此也拥有相当强大的科研能力。而且更重要的是，美国主导的国际空间站如今寿命即将到期，很可能未来几年内就要被迫关闭。到时，中国的天宫将成为全球唯一在轨运行的空间站，成为全世界最重要的航天技术探索基地。国际空间站虽然名义上对全球所有国家开放，但实际上其他国家如果想要入驻空间站，必须向美国送上特定的利益。因此，很多与美国存在矛盾的国家都无法利用国际空间站，中国也是如此。而和美国不同，中国在发展天宫空间站计划之初就宣布，它会对全球所有国家开放，包括大量的第三世界国家。而中国最终也践行了这个承诺。据称，天河号核心舱携带了17个加入天宫计划的国家研发的科研仪器或提出的科研计划，将由中国航天员在太空中实现。第2批加入计划的国家研发的仪器将由后续的实验舱和天舟货运飞船送上空间站。有趣的是，在最初向中国提交申请的数十个国家里，美国也提交了申请。而在首批加入计划的17个国家里，有第三世界国家，也有欧洲国家，却唯独没有美国的名字。对此，中国给出的理由是美国提出的科研计划太低端，用国际空间站就可以完成，没必要挤占天宫空间站的宝贵资源。对此，美国却反咬一口，声称这是中国实施的所谓太空垄断，扬言中国要利用天宫空间站垄断未来人类的太空探索。但实际上是谁在利用霸权实施所谓太空探索、太空垄断？全球所有国家都有清楚的认知，况且中国也没有完全将美国排除在天宫计划之外。虽然美国的科研计划落选了第1批名单，但中国随后还会开展第2、第3和更多批计划，美国完全可以在此后的计划中继续提出申请。和美国的故意搞事不同，欧盟已经清楚地认知到了与中国合作的必要性。据称，如今有多位来自欧洲的航天员正在中国进行中文和航天训练，争取不久后与中国航天员一起前往天宫空间站工作。欧洲国家提出的多项计划也已经被中国审核通过，打算在未来加以实施。美国与其抱怨，不如加紧修改自己的科研计划，好在未来得到中国的批准。9月17日，中国神舟12号载人飞船返回舱在东风着陆场成功着陆，天舟3号货运飞船发射成功，与空间站组合体完成自主快速交会对接。1周之内，中国接连完成神舟着陆、天舟升空2项壮举，在深空探测和空间站建设上迈出新的步伐，引发国际社会高度关注。执行神舟12号飞行任务的3名中国宇航员吸引着全球外媒的闪光灯。爱飞社报道指出，神舟12号航天员乘组已经在空间站组合体工作生活了90天，刷新了中国航天员单次飞行任务太空驻留时间的记录。在德新社看来，这标志着中国载人航天迈出重要一步，中国正稳步推进其太空计划。神舟12号任务是中国近5年来开展的首个载人航天任务。天河核心舱为每名航天员提供了单独的居住区、太空跑步机和健身单车。驻留空间站期间，3名中国航天员进行了太空行走，并开展了科学实验。神舟12号航天员通过太空行走，验证了天河核心舱的生命保障系统。
测试了机械臂，并为下次到来的乘组人员清理了物资。北非大陆上的万家灯火，中国新疆的天山和赛里木湖，秘鲁高原下白浪翻滚的海洋，神舟12号航天员在轨摄影作品向全球公布，展现了太空视觉下的壮美地球，吸引各国网友点击浏览。美国趣味科学网站赞叹，神舟12号航天员从太空轨道上拍摄了一大批令人惊叹的图像。近期，各大外媒持续报道了神舟12号返回以及天舟3号的发射对接。路透社称，神舟12号任务是中国空间站阶段首次载人飞行任务，而天舟3号任务是完成空间站建设所需的11次任务中的第4次，是空间站关键技术验证及建造阶段的第2次货运运输应用性飞行。天舟3号货运飞船采用自主快速交会对接模式，成功对接空间站天河核心舱。随着中国空间站建设继续进行，天舟3号正在为即将开启的神舟13号载人飞船任务运送补给。天舟3号装载了航天员生活物资、舱外航天服和推进剂等货物，预计可保证3名航天员在空间站驻留6个月的饮食。西班牙瑙卡斯科学网站指出，天舟3号飞行船与空间站成功对接，为神舟13号载人飞船的发射铺平了道路。未来中国将会有更多航天员刷新纪录，创造中国高度。美联社报道了中国航天员聂海胜这句令人振奋的话。BBC 指出，神舟12号任务的成功是中国在太空领域日益增长的信心和能力的又一次证明。今年以来，从天河入9天到天舟完成妥投，从祝融号巡游火星到3名航天员入驻太空，一次次激动人心的发射让世界看到中国太空探索范围更深更广，深空探测能力持续增强。正如美国外交学者达志所说，2021年对中国航天来说是激动人心的一年。欧洲航天局航空航天工程师克里斯托弗·伯纳尔由衷感叹，2021年中国在航天领域取得的巨大成就，刷新了人类对航天空间领域的认知。神舟12号任务圆满成功，再次表明了中国加大航天投入力度的决心，显示了中国的技术实力。中国是当之无愧的航天领域主要参与者，走在全球太空探索的最前沿。法国航天研究专家菲利普·库艾赞叹，中国航天事业的发展速度令人惊叹，中国对太空的探索已达到前所未有的水平。空间科学需在多领域将科学知识转化为技术设备，并集成大量设备与系统，这无疑是国家能力的具体体现。中国能以新方式探索太空，中国的空间站和月球、火星等探索计划承担了这种先锋角色。航天工程项目是综合性的成果，能够有力推动工程、军事技术和通信的发展。中国形象和中国实力也得到了大幅提升。对于中国空间站建设及未来合作前景，国际社会充满期待。在中国完成其迄今时间最长的载人航天任务之后，下一批中国航天员预计不久将出发前往空间站。如果国际空间站按计划在未来几年退役，中国将是唯一运营空间站这样的太空前哨的国家。近几个月来，我们看到中国在空间站建设方面取得诸多重要成果。这项工作正在稳步推进，中国将把太空科研推进到一个新阶段。任何一项科研成果终将成为全人类的成就。中国航天事业的成功为人类了解周围世界、宇宙乃至人类本身做出了贡献。中国空间站正逐渐成为现实。俄罗斯共青团真理报认为，中国推进空间站建设的计划进展顺利，神舟12号任务是保障中国空间站投入使用的重要一步。中国航天员为此开展了大量工作，预计中国空间站将承担来自世界各地的科学实验，这些太空科研活动非常重要。建成后的中国空间站将成为在近地空间站开展各类实验、观测、研究太空和其他天体的平台。预计数年后，许多他国太空科研项目将在中国空间站内开展，这将有利于中国与国际伙伴加深太空科研合作。已经有很多欧洲国家与中国进行了航天领域的双边合作，希望在未来中国的探月工程以及其他空间领域里，可以产生更多具有历史性意义的双边、多边合作成就。
秀。神舟12号返回地球，3名刷新了中国最长单次驻太空时长的航天员抵达北京。紧接着，天舟3号货运飞船发射升空，并成功与中国空间站组组合体对接。短短1周时间，中国航天又完成多个重要任务，向前的脚步却越走越快。聂海胜、刘伯明和汤洪波离开太空站后，中国空间站将经历一段无人期。而接下来则是更加令人兴奋的神舟13号的发射，届时该飞船将再次搭载3名航天员来到空间站，并将在此驻留约半年。如果一切顺利，这也将会打破神舟12号飞船3位航天员在空间站90天的驻留记录。今年以来，中国航天取得了一系列成绩，从长征7号改遥2运载火箭成功发射，到嫦娥5号轨道器飞抵日地引力平衡点，再到天问1号登陆火星。不少人把2021年视为中国航天的大年。其实，中国航天技术的进步有迹可循，每一步都是稳扎稳打，为下一步技术目标做准备。这其中，神舟12号就是这个航空大年里最关键的核心任务之一。它担负着承前启后的作用。首先，只有完成了空间站核心舱的发射，保证空间站在轨道能正常运转。其次，天舟2号货运飞船能够成功将物资运往空间站，保证到时候空间站中宇航员的补给。最后才会进行神舟12号载人飞船的发射，运送我国第一批航天员进入空间站。而神舟12号也起到继往开来的作用，近看是为了接下来3名宇航员在空间站中更长时间的驻留打基础，而更重要的，整个近地空间站其实也是为了未来宇航员登月甚至着陆火星等做前期准备。好了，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咱们下期再见。